应该听到里面传出来的声音还蛮大声的吧？我搬来这边之后呢，这里面也是我的工作间兼直播间。那很多时候我除了录影之外，也需要开台做直播。通常开台的时候，我还蛮吵的。哦，有防御键哎！干，我玩到都快破关了，我才知道有防御键。所以我就一直在想办法，说怎么让这个门传出来外面的声音小声一点，不至于太吵到外面的人，尤其是半夜在开台的时候，如果有人在睡觉。首先是这个是放在门下面门缝的地方，把它挡起来。因为我们这一间工作室几乎每一个房间的门下面的门缝预留的空间都还蛮大的，所以就先用这个挡起来，把它可以声音传出来的缝隙变得小一点。这个东西它是细细薄薄的海绵，它可以增加，就是把门关起来的时候，它中间的细缝，然后把它尽量。就是把它门跟门框尽量的去密合，来降低它声音穿透的机会。那我必须坦白讲，我完全不知道这样子有没有用，所以只是来做一个实验，分享给大家。因为我在网络上查蛮多租屋啊，还是干嘛，都会有那种隔音问题。而且我今天还准备了这个。最近超度实验室常常用到这个东西，我就跟威力借来测试看看，它实际上声音到底会不会被降低。我买的那个细边框呢，就是把它门关起来之后，这个地方把它夹起来，夹的密合一点使用的。我靠，这边比较宽呢。把这个板子从内侧粘的话，应该是量一下长度，裁切一下，应该就可以刚好粘上。然后正式开始之前，要先测一下，就是现在的分贝，就里面的电脑我都用一样的音量放音乐，看它的音量是多大声。现在是门直接打开的状况。好，先把门关起来。然后现在要先来量一下这个门的宽度哦。看我仔细一看才发现它的细缝其实都还蛮大的。来，宽度。我光只是下面那一条而已，我开关门已经开始有一点风压的那一种感觉。接下来要粘就是这个，它这个上面一次是4段，可以这样子撕开。然后理想的情况呢，沿着这个边边这样贴起来，然后关门之后。它就会密合在一起。如果不够力的话，我可能连门的这一边都会贴起来，就增加它的密合度。试试看。我试着把门关起来，然后发现就是你要稍微用力一点去挤压它，才关得起来。因为它现在中间有一个算海绵把它缓冲，所以关门的时候不会有那种蹦的感觉。反而它多了一个缓冲垫，关门变得比较不会那么大声。全部贴完，我先看一下门有没有办法关起来。门变得有一点点难关，还好我买的是最薄的，如果再买厚一点的话，它可能会。哦，谢，这边好厚哦。给你们看，我现在遇到的问题，就是这个门呢，实际上关起来之后，上面这里缝隙很大，然后这一边更大。可是我看一下，这个也并不是为了要开门方便，它纯粹就是缝隙很大，所以还要再加厚。
我再加厚叠一层试试看好了。好，加厚之后呢，这边有没有看到？我已经加了2层，然后上面这里呢，大概有3、4层吧。它最夸张的是这一面，这边这一面它那个间隙真的是有够大的，所以我最上面这里有加到1、2、3、4层加满，有没有？4层加满，然后下面呢，因为是斜的，哇，还是5层啊？对了，4层，然后到下面呢，再慢慢的递减，因为这边的门框真的密合是斜的，不是正的。然后目前呢，这样子门还是能够顺利的关起来，只是真的要稍微用力一点。再来要把我那个原本那只猫咪的门帘装起来之后，就来看一下，就是隔音效果到底有没有变好。要求不多，一点点就好。好，装好，再来。我要先看一下，我先把现在那个分贝计打开，确认一下它里面现在的分贝到底是多少。这边。没有任何声音的情况下，差不多在40左右。然后我们先开着放音乐，要把门关上了啊！哦。结果这样测试之后呢，就如你们所刚刚看到的，其实降的幅度没有到非常的多，但是非常的花功夫。所以你说 CP 这样子到底有没有用啊？我不晓得。以我个人来讲，就是你耳朵听得见，好像隔音效果有变好一点，但是离真正想要的情况还是差很多。我想那是因为这个门是中空的，就是你敲一下就知道它那个门是空心的，就这样子。大概听得出来，应该里面是空心的，所以我觉得最靠谱的办法，当然还是直接去换人家的那种什么隔音门啊，还是干嘛的。虽然那样花费最贵啦，但那个效果肯定是最好的。在网络上爬文章，大概也看得出来。那我自己实际上测下来的结果，也跟网络上大家说的差不多。加这些东西可能会改善，然后改善的幅度不会很大，然后但是现在就是一个有比没有好的感觉吧。如果我在这边再贴。就是那种厚厚的吸音棉贴在这个地方，不晓得效果会不会再好一点，不确定。如果你们有意见、有什么想法或者什么建议的话，可以在留言告诉我，有机会我再试试看有没有可能 DIY 各种方式提升它的隔音效果，好不好？那这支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做一个小测试而已。因为我在网络上都看到大家文字说明，好像没看过影片真的实际上测下来差别在哪里，所以我就干脆自己拍一支分享给你们。就先这样，我们下次再见，拜拜。